给媳妇来个大海螺。哥，别吃了，我听说你家有个套餐卖的特别好，你给我介绍一下。行，我给老铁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家这卖的特别火的生鲜套餐，大个扇贝肉带黄的，每包250克，3包，2包称王肉，每包250克，脆口鱿鱼脖，回家以后红烧爆炒，每包300克3包，章鱼足，每包250克2包。有幸您刷到此视频，我再给您送2个黄金2爆，只需要99。这么便宜啊？怎么购买啊？下方黄色购物车。